千万不要去查车卡记录呀。今天鱼儿心血来潮，在迪瓦特小助手查了这半年的车卡记录，看看他给我的评价，3连歪，4命迪卢克。我真的没想到我最欧的竟然是武器池，平均不到8000原石我就能搞定一把限定武器，基本上没有见过天空系列的毒瘤。至于角色池，不看也罢。你们说鱼儿这是欧还是飞啊？给大家看看吧，最辉煌的是道光的池子，除了挖了一次月华，后边直接双黄，2把道光带回家了。然后就是这次的飞雷，一个10连就出来了，当时人都给我吓傻了，直播的时候没忍住，你给我来个飞雷，我去整萧公2命，来，我话放这儿了。一口嗨还抽了萧公的2命，你们说飞吧，哎，小宝底没有歪，欧吧又是抽了78抽才抽出来的，妥妥的抽宝底人，就挺难受的。咱就是说武器池的欧气可以分一点给角色池吗？还有一件事啊，就是这半年鱼儿总共抽了2413抽，38万多的原石，有人帮我算算鱼儿在原神大概刻了多少吗？你们又刻了多少呀？最欧的池子又是哪个呢？